你知道故宫为什么每年都要用60吨的猪血涂抹墙壁吗？而为什么每天下午5点都要关门吗？我们先看一条央视当年拍摄的珍妃专题的视频。不做亏心事，不怕鬼敲门吗？仔细看后面拍的这个身穿白衣的宫女又是什么呢？据说很多人在故宫都亲眼目睹过有宫女从墙壁中走出来的画面，甚至有人拍到了照片。而这诡异的事件真相是真的如此吗？这段视频拍摄于2021年的故宫，从画面中不难看出，谭老师身后的这个白影似乎是穿着清代妃子的装扮，头上还戴着嫔妃的帽子。巧合的是，谭老师这期讲的内容正是传说中闹鬼的珍妃井。珍妃是光绪的一位妃子，由于光绪和珍妃的感情十分的好，导致冷落了慈禧的亲侄女裕荣皇后。慈禧太后看在眼里，疼在心里，一气之下就把这珍妃打入了冷宫。1900年，八国联军攻入紫禁城，慈禧太后与光绪皇帝仓皇西逃。临行之前，慈禧太后将幽禁在景祺阁的珍妃放了出来。珍妃本以为是重获自由了，可一到圣旨却把她拉回了现实。以珍妃年少洋人入城免受侮辱为理由，命珍妃投井，还没等她反应过来，就被几个太监捆绑起来带到了井边。珍妃死死地抓住一旁的玉石栏杆，可还是于事无补，就这样被头朝下的扔了下去。太监崔玉贵怕珍妃上来，又找了块石头扔了下去。珍妃死后，尸体在井里泡了1年多，直到第2年，慈禧太后重回紫禁城，觉着自己理亏，于是将珍妃尸体打捞了上来。这口井后来就被称为珍妃井。自那以后，珍妃井便怪事不断。据说曾有太监在晚上前往珍妃井巡查时，当他走进一间屋子外时，突然听到里面传来男女的笑声。他好奇地悄悄靠近窗户，透过缝隙一看，竟然看到了一个长相酷似照片上珍妃的女子，正和一个梳着辫子的男人在屋内嬉戏。太监吓得是当场瘫软在地。等他缓过神来之后，赶紧叫其他太监，众人冲进屋子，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然而当他们巡查结束，再次经过这间屋子时，里面又传出了笑声，此后再也没有人敢从那里经过了。慈禧太后杀了珍妃之后，也是噩梦连连。她经常梦到珍妃从井里爬出来，披头散发，满脸怨恨，想要掐死她。为了消除心中的恐惧，慈禧太后还请来了僧人道长在井上做法，并将井口封了起来。此后京妃井的怪事才逐渐减少。难道视频画面中出现的白影正是死去100多年的珍妃吗？显然当事人的谭老师更具有发言权。事后他本人也站出来辟谣，当时他身后确实有个人，但并非是所谓的鬼影，而是一位身穿白衬衫的工作人员。有人为了博眼球，就特意做了一个宫女的形状，并把它贴在了后方，因此视频均为后期剪辑的效果。然而故宫的离奇传说还远不如此，网上传着各种各样的照片，让人后背发凉。更恐怖的是，经过鉴定，这些照片并非伪造，竟然是拍摄的真实照片。而这其中最有名的就是1992年故宫宫女现身的事件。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呢？你知道故宫为什么每年都要用60吨的猪血涂抹墙壁吗？而为什么每天下午5点都要紧急关门吗？相传当年在故宫的一面墙下处死过很多的宫女，导致后来这里传出闹鬼的事件。也有很多的游客亲眼目睹过一些宫女打着灯笼穿墙而过。这其中最有名的就是故宫宫女现身事件。1992年7月21日的傍晚，北京突然下起了暴雨，故宫博物院即将闭馆，游客们纷纷寻找避雨之处。就在这时，一道强烈的闪电划过天空，照亮了故宫的红墙。紧接着令人震惊的一幕出现了，故宫的红墙上竟然出现了一排身穿清朝服饰的宫女，她们姿态各异，有的提着灯笼，有的相互交谈，仿佛正在执行某项任务。这一景象在雷电的照射下显得格外清晰。有手快的游客迅速掏出照相机，拍下了这神奇的一幕。然而这景象仅仅持续了5秒左右，就随着雨幕和黑暗消失不见了。事后专家对这一现象进行了解释，故宫的红墙含有4氧化三铁，这种物质具有一定的磁性，
在闪电的作用下，四氧化三铁可能会将电传导下来，形成一个类似录像带的记录介质。如果当时刚好有公里经过，宫墙就很有可能记录下了他们的影像。在特定的雷电条件下，这些影像就会重新出现。不过也有人对这一解释提出了质疑，认为那张照片可能是后期加工的图片。一时间众说纷纭。有人认为这是故宫逝去宫女的灵魂显现。我们知道故宫有着数百年的历史，这里发生过很多的惨案和灵异的事件。传说故宫每年都要耗费60吨的猪血涂抹墙壁，只有用这种办法才能保平安。因为有人讲猪血在古代风水学说里有着特殊的意义，是一种镇宅的物件，可以镇压邪祟。这些说法有科学依据吗？为此我在网上查阅了大量的资料，从现在的建筑历史研究资料来看，压根就没有任何可靠记载表明故宫曾用猪血涂抹墙壁。而这个传说到底是怎么来的呢？有可能是因为故宫红墙颜色太过鲜艳，让人不觉地联想到了鲜血，再加上一些鬼神传说添油加醋，就慢慢地变成了用猪血涂抹墙壁的故事。所以故宫每年用60吨猪血涂抹墙这事儿，就是一个毫无事实依据的传说而已。而故宫为什么一到下午5点就准时关门，有以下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一天的游客往来，地面的台阶等部位容易出现磨损松动，工作人员利用关门后的时间对建筑进行全面的检查修复，及时解决问题，保证的是古建筑的结构安全，让这些古老的建筑能够长久屹立。第二个原因，关门之后，故宫的安保人员就能对整个区域进行地毯式巡查，确保没有游客滞留，全方位的保障游客和文物的安全。除了文物保护和安全管理这2个重要的原因之外呢，故宫下午5点关门还有一个原因。在古代，人们的作息就是遵循自然规律的，即日出而作，日入而息。故宫作为曾经的皇室宫殿，日常运作自然也遵循着这样的规律。下午5点左右，天色渐渐暗下来，这正是古人结束了一天的活动，准备休息的时候。而且在古代的阴阳学说里，傍晚时分被看成阴阳交替的特殊时刻，这个时候阴气会逐渐加重。故宫作为曾经的皇家禁地，规矩和禁忌是相当严格，在这个特殊的时刻关闭宫门，有着避免邪气入侵，保持宫殿安宁的寓意。虽说这种说法有点迷信但它实实在在地反映了古人们的文化观念和信仰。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